你看过闪电划破天际吗？那种弯曲又分叉的形状，是不是让你觉得既熟悉又神秘？现在想象一下你身体里的血管，还有公园里那棵老树的枝干，你会发现它们惊人地相似。这绝非巧合，而是大自然最深奥的秘密之一。科学家发现，这些看似随机的自然现象，其实都遵循住一种叫做分形的数学模式。分形不是一般的几何形状，它拥有一种特别的分形维度，代表住如何在有限的空间内，最大化地填充或接触到每一个角落，展现了最极致的效率。从树木有效地吸收阳光和水分，到我们肺部最大化气体交换面积，再到血管将氧气输送到全身，分形结构让这些复杂的系统以最节省资源的方式运作。这不仅是大自然的智慧，也启发了我们在工程和设计上的无限可能，让我们重新思考这个世界的运作方式。